家好，我是来自文德甲的孙军，感谢公司研发这么棒的产品。对于我的孩子，他们非常喜欢，因为是甜甜的，而且当他们有不舒服的时候，伤风咳嗽的时候，或者是晚上吹到比较多的冷气的时候，他们都会咳嗽，而且是一直咳嗽的状况，我都会毫不犹豫的拿着这Elixir，让他们用漱口的方式，然后慢慢的喝下这个营养液，然后他们就会很奇迹般的就没有咳嗽了，就可以很安息很安静的睡觉，就是我的维他命，这就是我的抗生素，我会让他们用了这个，我也放心，而且很安心，所以感谢公司这个这么棒的营养液。